夜。哎呀！哎呀，我错了。我妈妈在这胡聊了，我也是妈妈鸡，妈妈，你来打我。没有，我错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知らぬ同士が肩寄せて。你神经！你不知道他感冒了吗？还给他喝芒果汁？是有你的。爸妈不在家，我就是老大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
哎呦我的妈！我的妈！这屋怎么这么冷啊？这空调开多少度啊？疯了吧？开16度不给孩子盖被啊？哇，你倒是盖的挺宽。你什么意思啊？赶紧给我孩子给被子盖上，快点，冷死了！哎呦我的妈！可能南方的阳光照着北方的风，可能时光被吹走，从此无影无踪，可能故事啊，这可以穿的，哎呀这也跟他好臭味，哎呦我的妈守着秘密不肯告诉我，在一个夜晚，你个傻子吧，有病啊，孩子呢？你妈个瞎吗？你看看，好好看看，快点吧，我的妈呀，在那试探啥呀，那孩子冻着呢啊，还能没气儿了呀，那跟傻似的。爸爸回来了，